咦，大人咋今天自己一醒了呀？你醒这么早，是不是知道我们今天要干嘛呀？这么快就忘了吗？我今天要给你换一个淡淡的妆，是戴上兜兜的大眼子最可爱啦。那我今天就用这个眼影给你换一个美美的腮红。来，撒嘴，金子，撒嘴。妈妈是打架的，金子，你要听话话，知道吗？你是妈妈的，他们也是妈妈的，所以说妈妈不能只爱你一个猫。哎呀，刺挠啊，说不上的闹心巴拉。哎呀，难受啊，贼嘎嘎，够不着啊。养一只短腿的体验，走路看不见腿，跑步像滑翔，玩玩具靠撒娇，拉屎站着拉，够不到就站着，跳不上来站着，看不到也站着。我总结了一下，他上辈子可能是只土拨鼠。冠状病毒来之前，在公园玩，地铁路上玩，去爬山，去水坝玩，现在发呆，集体发呆。妮可，妈妈在拖地，你要干嘛？我问你去。想不想听？炸死泡米，求求你这个回忆让我开心。I'm ready, oh I love it, 但你总不相信。等下再出来啊！冰水只为了衬托你。见你一面就能把你刻在心里头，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想想你的时候，分分秒秒期待着你给我的温柔。得了你那么舅舅，大家想听你学小狗叫。哎，小狗好了，不要睡着了，小狗困了呀。猪狗共同体，睡吧。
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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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